娘，娘。儿子，我的儿子，娘，娘，娘，儿子，我的儿子，我的儿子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娘，我回来了，娘，娘。娘娘，儿子回来了，那就叫失而复得，这大喜的日子，别哭了啊！再说了，你大病初愈，对身体不好，别哭了。小丁，在。传旨，寡人今天要大摆宴席，给我儿田地。啊，对，田地。儿子，田地这个名字。是你父王日思夜想给你起的。天地，地载万物，你父王希望你日后能够成为一个厚德载物的明君，这个名字你可喜欢？喜欢，娘。但父叫父王。哦，父王，嘿，行。